在这个单元中我们要介绍的是 repeater 啊，这个函数。所谓 repeater 函数，它的功能是以指定的次数重复我们指定的文字啊，它是属于文字类别啊，那各个版本都可以使用啊。那 repeater 函数啊 ，repeater 函数里面有两个参数啊 ，test 跟 number time 啊。所谓的 test 是指要重复的文字，就是你要重复的文字或者是符号啊。然后呢 ，number time 就是代表的要重复的次数啊，要几次？这个只有正数哈、啊，就是正的，指数只要为正的哈、啊，没有负数的。那这个呢，我们来看 Excel 部分哈、啊，它里面来讲，假设今天来讲，我希望的是这样，画一个横条图，然后根据 V 栏的数字啊来画啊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按什么 ？Repeater 有没有？刮弧哈，刮弧这个圈圈，这个圈圈就是什么符号？你可以把它符号啊放在里面，然后 V2 就代表我们的次数啊，几次？12次。所以当我按确定以后呢，就会看到这边画2、4、6、8、10、12啊，12次。然后呢，往下移嘞啊，就会出来了，有没有啊？也可以的啊，可以的。那很多人会问一个问题点了啊，这个圈圈怎么我怎么去在写公式里面去拉这个圈圈？实际上我们会玩个游戏啊，什么游戏？插入符号，懂我意思吗？我要先从符号里面啊，我要抓的是符号。那符号里面呢，要这个符号怎么办呢？我要先找到我要的哈。其实假如说我今天找的是什么一般的，就这种符号，那你也可以找哪里呢？找一个 WINGDING 哈 ，Winding 的这个啊字形，它也有很多符号啊，你就看你要找哪一种符号啊，你可以从这边找得到，有没有？啊，或者是说我们讲比较坦白一点的啊 ，winding to 的啊，有没有？这也有符号啊，就看你自己你要抓什么符号，就从这边来抓，先把这个符号抓出来啊。假如说我今天抓的是要什么，这个方形菱形符号，我就点一下以后呢，先把它插入进来，插入进来以后呢，再干嘛？把它按 Ctrl X 把它剪掉。哦，到我的这个公式里面，我把它干嘛？贴 Ctrl V 贴上，有没有？贴上是你注意到你按 Enter， 他就跟你讲干嘛？乱七八糟符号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字型不对，在常用这边，你选的是姓名体，它不是姓名体啊，它是 Winding to， 所以你要自己把字型再对上它 ，Winding to 有没有？哦，那这时候就会往下拉，就会。一模一样的哈，一模一样，所以光符号哈，你符号看到是一个乱码，但是你要知道你的符号是用什么字型，要把它的字型储存格的字型设定跟它一样啊，跟它一样。